木，则减或变增；未允之序，则相宜别作。披谬贤正，混杂必堪。改旧传之诗者三百余条，加新书之目者六千余卷。凡经录十二家，五百七十五部，六千二百四十一卷。史录十三家，八百四十部，一万七千九百四十六卷。子录十七家，七百五十三部，一万五千六百三十七卷。及录三家，八百九十二部，一万二千二十八卷。凡四部之录四十五家，都管三千六十部，五万一千八百五十二卷，成书录四十卷。其外有世事经律论书、道家经界符录，凡二千五百余部，九千五百余卷。亦具翻译名士、叙述指归、右乐成目录十卷。名曰《开元内外经录》，若服先望秘传，列代奥文，自古之翠极禄符，绝域之神经怪蝶，尽载于此二书矣。夫经籍者，开悟成物，垂教作成，圣哲之能事，帝王之达典，而去圣已久，开凿岁多，苟不剖判条原，真名科布，则先贤一世有促待而不闻大国经书，遂中年而空敏。史学者孤周永海，若与平天闲时田明，以仗追日，莫闻名目，岂详家待不亦劳乎？不亦必乎？将史书迁至于掌谋，批万函于年四，览录而知止，观目而惜词，经焚之经数敬叹，贤哲之睿思贤识，不见古人之面，而见古人之心，以传后来，不其悦矣。其序如此。穷等四部目及世道目，并有小序及注传人性事卷，轴繁多，经并略之，但既偏不，以表我朝文物之大。其世道 PG 1296录目附本书经义不取，据开元以及为之志，天宝以后明公各者文章，儒者多有撰述，或记礼法之严格，或裁国史之繁略，皆章不类，其图实繁。臣以后出之书，在开元四部之外，不欲杂其本部，经据所闻，附传人等传。其诸公文集，亦见本传，此并不录。四部区分，详之于下。